新北市瑞芳高工老师杨思涵，他以全人角度关注学生发展，善用各项资源、技巧与提示，提供音架让学生成长。具备多年特殊教育学习经验，在担任特教辅导团员期间，结合实务角度进行政策研拟，让政策规划更贴近教育现场需求，无不深受学生、家长与同事的肯定，也让他成为今年十多奖得主。在座很多老师，他们可能在他们自己的业界上面都是很发光发热，但是特教毕竟是小众，所以别人是不太有机会认识到我这个人。我可能只有在特教界大家彼此知道说哦有这个人的存在，所以能够在这么年轻的时候得到十多奖，我会认为说哦，原来是特教努力是可以被看到的。杨思涵始终相信，当真心渴望，整个宇宙都会帮你完成这句话。在最需要他的地方，做着他所热爱的教育工作，看着周围的人事因为这份努力而有所不同，这就是他最大的满足。也谢谢特殊教育带给他的力量，他也会带着这份力量继续前行。我认为还是沟通互动，如果人际关系好，其实你到社会上面人家都会愿意帮助你。可是最怕的就是你跟大家互动有困难，所以在三年里面我蛮强调就是可以跟别人成为你要求助啦，或者是你可以跟别人维持一个很好的关系。然后如果心里面有不舒服的时候，怎么样去适当的表达，去寻求协助，或者是寻求人家给你一些调整，我都会认为是蛮重要，会是我教学的重点。那在瑞工这里，其实现职的老师里面还有另外两位也获得十多奖的一个肯定，包含我们的文宪老师跟雅静老师，这些在的表示说，这个瑞工里面老师真的很愿意帮助我们的学生。瑞芳高工校长表示，瑞芳高工的学生相当幸福，只要学生想学习，不管是学业、技能，老师永远陪伴学生，更像无所不能的超人帮助学生。正如同思涵老师所说的，教育就是让每一个孩子成为自己喜欢的人。同时也谢谢所有教师辛苦的付出与指导，祝全国教师教师节快乐。谢晨威，瑞芳采访报道。